从中国快递物流到老挝，一台洗衣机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Hello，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嘉伟。在东南亚老挝这块啊，洗衣服真的是你每天都得洗。这个衣服你穿个一上午，那就已经出汗，就给它整的你第二天根本不能再穿了。所以说我这个经常洗衣服啊，然后这个手啊都快搓麻了。然后我就想着从中国快递物流到老挝一台洗衣机。这个洗衣机我买的话是300多块钱，不到400块钱，13公斤的全自动洗衣机，还带这个消毒的这种功能呢。然后快递到老挝，用中通物流这个快递过来的，物流站已经给我发短信了，说这个洗衣机已经到了，让我赶紧过去取。然后我现在过去取一下吧。兄弟们，幸好我的这个车子比较大啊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也是给它驮下了。我新租的房子700块钱，然后没有洗衣机，正好把它拉过去，接上水电就可以用了，应该。好了，这已经到达我租的这个房子这里了，把这个洗衣机给它拿下来。哎呀！哎呀，这个洗衣机再说不说还是挺重的呀。这是我租的房子，2个卧室呢，1个客厅。这个洗衣机扬子江全自动洗衣机，这个洗衣机拿回来，然后白天我去办事情了，这个晚上回来终于有空间了，有时间了，给它打开一下看看吧。388的小洗衣机，看看怎么样啊？伟哥，这个扬子江赞助了多少钱啊？赞助也就10多个，没有多少。哎呀，这里面还给你放个小泡沫啊，还带点小水管啥的，就带1个小水管，注水排水的水管应该啊，排水的水管在这个地方。感觉好像不是很重是吧？能有个15斤左右。够用了，你光洗个裤衩子、洗个袜子，还不是嘎嘎的？反正就是1天1洗嘛。对，也不整的贼老多，那样的话就是伤洗衣机。给它接上水看一下吧。这个洗衣机现在研究，反正功能应该是好使的。反正亮灯里面还有蓝光，蓝光是怎么的？消炎消菌吗？应该不会吧，应该是假的吧，就是装饰品。然后现在准备接一下水，看一下。这个洗衣机反正还可以，这是我昨天洗的衣服，直接自带烘干功能。然后现在也正在洗衣服，现在正在洗一个床单也是还挺好的。然后一打开这个门，它自动断电，然后盖上，它接着那啥。还有一个小杆，